了上阶段居民的谈话，研判台股的下一步，你就知道主力大户非归队不可，因为台股是内资的盘、内资的菜。现在的内资力量强过了外资大很多，从前面2年就看得出来。那说到了去年第4季。为什么大户如此之重要？本来的史高是内资拱上去的，没想到去年第4季不论是大户、中实户跟散户，他们的定义各自是这边交易的金额。如果是这样，就叫做大户，这样子叫做中实户。没想到去年第4季全部都往下掉都持续较去年第3季来的下滑。集中市场总成交值的比重，自然人是6%5%，外资是2%6%。这里的自然人当然包括这些的实户、中实户跟散户，这个是每一季交易的金额数所以主力大户归队何等之重要。清掉我们会在乎美国散户的角色更关键了。美国股市其实散户更多，但是每一个散户其实都很有钱。玉堂请上来。说到了美国股市，今年大不同。今年一开春发现到美股新年出现了类股大轮动，以前飙涨的都不涨了，反而下跌，回归到价值股。请问为什么会这样什么就叫做价值股？好，我们现在看一些数据证明刚刚所谈到的这个风水轮流转。高盛追踪的一个指数显示从就是去年12月30到今年初1月4号这4个交易日里，避险基金行业拼命抛售科技股，就是我们科技股，对，就像纳斯达克，就像我们的 OTC 那种中小型股，尖牙股啦。对，这个数据是创2008年以来的最高好，这是第一个。OK。第二个很有名的这个女股神 Wood，它主要的投资就是那种中小型的科技股为主，它旗下这个 ARK 的 ETF， 光是今年而已今年才几个交易日就已经跌了18%所以神落入凡间了。对。短一月到现在不到10个交易日，你看哇，这是去年。然后如果你只看今年今年这样子跌下来，从9字头已经跌到7字头。如果你再从去年第4季算起，快腰斩了。女股神中小型股落难了。对，好，这是第2个证据。第三个，好，从今年初罗素1000成长指数的一个表现里面显示出来，就是说成长指数跟价值指数这2个相比，就是成长股跟价值股相比。这个差距是1.5%，代表说价值股涨得比成长股还多，而且这个数据是1995年以来的一个新低纪录。所以从这3个证据，我们都可以看得出来，价值股表现优于成长股。然后再来，我们再看几档指标。如果我们谈到价值股对，什么叫做价值股？价值被低估的个股，那通常有几个特征获利良好低本益比，然后有稳定的配息，那通常都是比较这种大型指标的个股。而且呢，它往往也有个特色，你看我们的中钢就知道了，涨势温温的，虽然呢没有涨停板，但是天天常常会涨不停，息也配得多，但是呢大家不爱用，不爱做它，因为它不是标股，不好赚。没有错。好，所以美股2档指标价值股嘛，可口可乐和富国银行这种就像价值股。它都巴菲特买的耶。对，而且今年如果只看今年以来他们是上涨的。好，那成长股就是比较具备所谓本梦比的，大家这样去想就知道，电动车的特斯拉或者做晶片的超微但是这些成长股呢，今年以来它是下跌的。再来看今年跌的特斯拉跟超微资金挪移，从这个科技股，对，从今年看，对，你看今年跌成这样，下降轨道，这特斯拉在第2档，超微一模一样对，钱从科技股或尖牙股这些高科技的抽出来了，转向了价值股，可口可乐，哇，还真热呢。富国银行。哇，天哪！所以我们也涨这些食品啦、饮料啦、金融对，难怪外资大买金融股，没错，就是顺着这股力量。回到第2页了，所以华尔街已经意识到了，那价值股弄清楚。好，3大价值股为什么这么爱？好，第一个理由，过去5年成长型股票的报酬率是22%，好，就是中小型股，那涨多会不会拉回？会。好，价值型股5年来只有涨9.8%。整体来讲，有机会落后补涨，这是华尔街看多的理由之一，就是风水轮流转，太落后了。第2个，费德的一个紧缩货币政策，因为紧缩货币政策，大家会把资金撤离中小型个股因为比较有所谓的一些资金操作成本的压力，转进必备防御性的价值型个股着手，这是第2个原因。第3个，
通膨加升息的效应，所以它有利什么？金融保险这种价值型最具代表性的。好，原物料嘛，通膨也会受惠，那种食品也是比较稳定型的，它反而自己的类股他们是看好的。OK， 定义来。所以价值股的定义：2低1高，低本益比，低股净比，享有高殖利率。我们把它讲白话文，开始写公式了哈。本益比呢，就是股价除以该公司的获利能力。对，为什么低呢？我赚钱赚这么多，股价才这么一丁点，当然就低本益比了。低股价净值比就是股价除以该公司干干净净的价值。瑞涵公司倒闭了。可是我清算过后还有1亿或1000万分给投资人，那就是净值。所以呢，股价净值比我净值这么多，股价比如说我净值有20块，股价竟然只有12块，股净比当然就低了，所以这叫委屈。没错，这种都叫委屈。高股息殖利率给您。好，高股息殖利率。它赚了这么多，但是比如说配了5块，结果今天股价呢只有20块，这个殖利率已经高达将近快2成以上，非常的高。这个就是明显的，就是说它的一个价值就浮现了。息除以股价，股息殖利率。对。现在呢，大家能买那个高股息殖利率，过自己的退休生活，规划未来展望的哈。好，来看5档价值股浮出来了。好，分别挑3类哦，金融保险有旺旺保、第一保跟三商寿。他怎么都挑这种保险寿险？因为刚刚谈到价值，因为他们还没涨到，等一下会谈到为什么落后。然后原物料类似像做水泥的环泥，还有食品的黑松。OK， 对，检查一下这个股净比。好，刚刚谈为什么都挑保险，因为寿险其实在升息的环境之下，自然会受惠。那再来，刚刚谈到像旺旺保，它的股净比只有0.73，本益比只有7倍，太低了。结果股息殖利率也不错，4.5%。对，4.5%，你扣掉通膨2%，你还有2%多可以赚。对，第二个是第一保。它的股净比只有0.74，也很委屈，本益比8倍，获利配息都很稳健，平均的股息殖利率大概还有5.5%，不错呢。三商寿呢，股净比0.62，本益比8倍，股息殖利率大约有5%。赶快来看一下，很罕见的我们会讲这些保哈，旺旺保来，你看哦，其实它的形态打了这么久的底，然后在上礼拜开始出量 ，OK， 然后去过了颈线的一个反压。那原则上，我觉得金融它就有点。这一波是先动富邦国泰，反而一些保险、中小银行开始有点补涨，因为股价还低于净值。在今天来到21块，前面平台21.25有机会挑战吗？如果从量的角度，我觉得有机会。你看这个量哦，量先价行嘞，比这个去年7、8月份这个套牢量还要来得高。没错，你看。量过这边的量哦，如果量先价行，这边21.25就会过了。有机会，技术面上是显示有机会。旺旺保让我想到，我昨天才去家乐福买旺旺仙贝，名字也取得不错。过年快到，旺旺同一个集团了，我跟你讲。好，来第二个第一保。第一保，好，我们看一下第一保。第一保是先动了，你看哦，法人也买，他去年第4季就先拉一波，然后这个地方12月整理了一段时间之后，均线发上，量出来再攻。那原则上刚刚谈到净值是到2字头了，我会觉得。这种获利很稳健的价值股，股价低于净值，好像是有点委屈的。你看，现在股价才15.6块，它的净值已经是2字头，20几块的净值，股价才15.6块，股净比低就是委屈。没错。好，再来三商寿，好，以人寿为主的三商寿，上礼拜是先有增量性的攻击，因为极短线上距离5日线正乖离比较高，今天稍作休息。不过这个底也打的是蛮漂亮的。时间拉长。我告诉你，前阵子就流行这种，你看哦，光看这个底型打多久啊？大概有7个月之久。7个月。之前就是这种打底很久，然后呢，一根红 K 棒出量喷出啊。对。OK。所以我大概抓3档，我觉得寿险股就是股净比比较低的，我会视为是有价值的成分存在。而且它是低价的，对不对？对，它比较大概票面额10块附近左右。10块附近了。对。最近也流行低价，之前我们跨年特别节目就讲了，第1季呢财报空窗期就流行低价股了。好，第2类来。好，第2类我挑原物料的环泥，环泥股净比就有0.72倍。本益比大约11倍左右，其实殖利率不错哦，有5.2%。然后食品的黑松，股净比是0.78倍，本益比15倍，殖利率也有5.1%。妙的啦，人家涨可口可乐，我们当然要涨黑松啊。台湾的可乐，这是咱台湾的欧熊呢，对不对？所以黑松，我告诉你，黑松涨给可口可乐看啊，不然咱就输人唔输tiền啊。好，来环泥跟黑松。环泥啊，其实环泥的形态，因为它量比较少一点啊，但是
其实它是非常获利很稳健的公司。那原则上平台也久了，对，也比较，只是技术面上它不像刚刚谈到的保险股有表态。不过我觉得就是价值投资的角度的话，也许日后市场就会注意到了。先观察了哈。对，因为现在还在整理。看一下这个22块能不能越过？对，好，黑松来。黑松啊，也是市场上比较没有注意到。不过我会觉得形态上，因为刚刚说涨可口可乐嘛。对啊。不过它的形态你可以看一下啊，已经有慢慢走出一个上升趋势的味道。真的耶，你看。低点这么一连接，这是上升轨道哎，这是上升轨道，所以呢，所以它的我觉得刚好来到这个上升轨道下缘区嘛，也许有机会再垫高，就这个地方，对，去挑战那个位置36块，对，平台整理价区36块，就补点量了，对，只是量还没有出来，对，所以呢，黑松明天呢放点气出来 ，OK， 这个它的气整个都旺起来了，要过年了，对啊，可口可乐都涨上去了，对不对？对啊，那台湾的欧熊哈，这出点量过36块，有机会了，应该是有机会，先观察，好，感谢玉堂，非常谢谢您，精彩。哎，我没想到这一题玉堂讲的这么好，只是发现到2022美国股市变了，出现了类股大轮动，以前的标股啦、科技股、中小型的尖牙股飙上天，今年不一样，不流行这个了，回到了价值型股。大的啦，稳的啦，股价以前不怎么飙的，所以呢，像可口可乐、富国银行今年就大涨，反而呢，特斯拉、超微去年飙涨的，今年就不涨了。那我们就来看我们自己本身的华尔街呢，因为完全认同今年是价值股的天下，三大理由就不用再赘述了哈，因为通膨还有包括了升息，有利金融、原物料跟食品，因此我们呢，台股当中的价值型股的定义呢。感谢玉堂说的真简单：一、低本益比；二、低股价净值比；三、高股息殖利率。朝着2低1高找，就找到了这5档标的，就是这5档喽。您看，旺旺宝、第一宝、山商寿、环泥、黑松。黑松要记住哦，若黑松老板有看的话，美国人家可口可乐都涨上去了。明天黑松这段时间剩下7天的封关日，喷点气儿给大家看一看吧。以上的结论，玉堂正确吗？完全正确。感谢您了。总之呢，这些的价值型股回归，跟您分享喽。台股现在也流行这一大块。2022的主角，您怎么能够不知道呢？2022如果以国际观来看，两岸的主角会不会就是我们台湾 ，not China？ 因为呢，我发现到国际情势，最近呢，两岸哦，台湾是进的。中国是退的，尤其呢，斯里兰卡火大了，这个国家即将要破产，原来是中国害他，一带一路把斯里兰卡给拖到破产，陷入了中国债务陷阱。情况如何？那台湾的进又是怎么进法呢？已经 ING 正在进行，廷浩带来第2个独家。